不到了吗？我去的清明节回来呢，赶上我爷上坟烧纸吗？那天晚上半夜了，我先上石路口，表达一下心情呗。都半夜了，我着急忙慌，我忘洗脸了，就带我这床上去的。衣裳嘛我也没换，我就穿我这身休闲。完了，我带我这胶球，我夹着纸啊，我上路口一看哈，哎呀，不少人搁那烧呢。我夹着纸往里一进，这帮上坟烧纸的看着我都跑了，大家鞋都跑进屋了。最可恨吗？有个大姐嘴里还嘟囔：“哎呀妈呀！”这么快吗？我刚点着就过去取回来了。你说拿我干啥呀？我就是灯光一看哈，真的没跑了，就剩一个老头跟着对着还哭呢。哎呦，我说别人跑你不跑哈？你藐视我是吗？我过去我吓他，我说你咋不亮呢？我来了，这人我害怕了。妈呀，老头哈当时看着我就哭了。哎呀，真有点行，谁瞅你害怕呀？我腿要不折地就跑了。哎，鼓掌没鼓掌的，半夜看见包不？